你此时此刻要打疫苗，未来4个礼拜你要打疫苗，就算你选的是莫德纳，但是未来4个礼拜，也就是未来1个月哦，都只能打到 AZ 疫苗。想要混打，必须等再等。好，其实呢，很多民众都觉得我们台湾的疫苗选择实在是太少了。但是来看的是，现在全世界、全球开放混打疫苗的国家其实非常的多，包含了英国、牛津有研究，如果打了 AZ 加 BNT， 相较于这个2剂 AZ， 无论是你先打了 BNT， 然后之后才打了 AZ， 或是先 AZ 然后打 BNT， 都能够激发出比2剂都是 AZ 更高浓度的抗体哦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先 AZ 打了 BN， 然后之后第2剂打的是 BNT， 混打会产生更好的免疫反应。而且呢，来看的是瑞典，瑞典在15号也发表了全球第1篇的 AZ 混打莫德纳的研究报告。好，相较于2剂的 AZ 混打，这个组织抗体呢浓度高出超过20倍，发烧、头痛的不良反应当然也会比较多，多了3成。换句话说，如果混打的话呢，这个呢整个的抗体会更高，但是副作用、不良反应也会变高。好，不过呢，我国台湾的台大医院正在执行的相关实验当中，先来看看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怎么说？好，陈时中说，好，多国都有研究，但是呢，台湾现在不急着做决定了，就是还没有决定能不能够混打，要看清楚科学证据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现在台湾还是不能够混打的，而且未来这个月你只能打到 AZ 疫苗。另外呢，张善成也说了 ，AZ 加 BNT 必须要依序施打的免疫反应好像不错，并没有重大不良反应，这是目前所观察到的现象。好，另外呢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陈宗彦也说，专家小组一直都有在做相关的一些混打的研究跟研议，将会依照科学的证据来做决定。但是来看看我们的前台大的医师，好，孔祥奇，也就是呢知名部落客林世璧，他就说了 ，mRNA 疫苗，也就是 BNT、辉瑞跟莫德纳混打的学理很相近，为什么台湾就不能够接受呢？好，专家有提出了质疑，但是来看看混打的研究趋势是不是真的挡不住了？好，国人你可以选择疫苗，现在就是 AZ 跟莫德纳，但是现在这个接下来这1个月就只能打到 AZ。国际间混打2种疫苗呼声其实非常高，包含了德国总理梅克尔，还有加拿大总理呢杜鲁道等政府的领导人 leader 都已经亲身来试验混打了。好，现在国内也出现意图要闯关，直接混打的民众。好，其实为了取得科学实证，指挥中心刚提到已经委托台大来做一个研究了，但是呢，当然目前还在研究当中。台大医院其实呢，混打主要的受试者对象就是护理师哦。另外呢，长庚也是这回国内试验的对象，长庚医院也已经着手来进行实验。好，估计这2-3个月之后才会有初步的结果。好，这样子呢，腺病毒加上 mRNA， 如果在长庚医院这个实验有成功研究的话，也是全球来第1来研究这样的情形。但是呢，来看到的是很多人都有不同的看法了。先来看看指挥中心，好，这个医疗应变组的副组长罗一军他说，世卫并没有建议不能混打，但是现在还是不能混打嘛，因为现在还在试验当中。好，另外还要来看的是台大儿童医院的院长黄立明黄院长，他说国际的一流期刊都已经证实了混打可以有效来提高保护力嘛，所以要赶快来加紧实施啊。好，因为你现在还在实验，还要到2-3个月，都要到10月、11月才有这个结果了，所以应该要赶快来加紧实施，才有助于真正的防疫，不要这个弯不下腰，一直等，还在慢慢实验，人命可等不了啊！好，另外呢，长庚大学的病毒感染研究中心的主任施信如施主任，他也说，好 ，AZ 加上莫德纳的混打时间间隔1个月应该是足够的。哈，这是因为我们台湾现在目前也只有 AZ 跟莫德纳可以选。好，不过现在呢，到底能不能够混打？大家很希望能够混打，但是我们台湾现在还是不行的，而且你现在要打这1个月也只有 AZ 可以选。那莫德纳等不到啊，民众很苦，很多人想打是莫德纳，怕血栓。好，其实指挥中心这样子呢，只供 AZ 疫苗，接下来这4个礼拜、1个月这样的情形，消息一出，真的很多人都大崩溃。像是谁？原本预约第9类、第10类的民众，整个炸锅。
怒批你叫我们预约，结果呢可以选购，结果又打不到，是在耍人吗？尽管15号下午呢有35万剂莫德纳抵达台湾，但是35万剂太少了，还是不够啊。好，加起来台湾只剩下134万剂的莫德纳，目前还有226.9万次人次还没有施打到第2剂，剂量可以说是严重不足。就算8月又有一批新的到货，也是轮到第9类跟第10类来先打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18岁以上，如果你是只想打莫德纳的民众，你真的要等，不知等到何年何月。班机降落滑行，再来日本捐赠的97万剂 AZ 疫苗，同一天抵台的还有政府自购的55万剂 AZ 疫苗，以及35万剂莫德纳。但国人最想打的是莫德纳，前4周却打不到了。暂定。未来的4周都是先提供 A 粒。敢若讲生效的，嘿啊，讲拢讲会来，来到后边，到即马讲无一个明智的答案，嘛唔知到底什么是咩处理。既然没办法打的话，就不用在网络上做那些有的没的，什么预约预计可以打什么的，你可以就可以，不行就不行，就定个时间就好了。说得出来，但却都做不到，我觉得这样子的政府，我觉得其实不是很好啊。指挥中心原本公布，从7月16号开始，前3周都是打 AZ 疫苗，第4周可以打到莫德纳，但现在又改口，第4周也是 AZ， 何时能打到莫德纳，连指挥中心都无法确定。截至7月15号，莫德纳到货总共365万剂，已经是打231万剂，还剩下134万剂，但是还没有打到第2剂的人有226.9万人次，这样已经严重不足。截至15号下午5点，18岁以上已经有757万多人完成意愿登记，其中418万多人勾选莫德纳，占了55.19%，只勾选 AZ 疫苗的只有2.5%。就算8月初到货一批给第9类、第10类人数先打，第3轮有意愿的418万人，恐怕还要等很久。但还是有民众要坚持等下去。我应该会继续等，因为觉得莫德纳比较副作用比较安全。民众施打意愿明显失衡，愿意打 AZ 与 AZ 莫德纳皆可的人数超过339万人。指挥中心也说，未来3周之内有登记意愿打 AZ 的人都能打得到。记者陈建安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